香干回锅肉盖饭。哇，我切了差不多快1斤的肉放里面，老香了。太好吃了！这个豆干正宗的湖南攸县香干，一包里面有4块，豆香味很浓，口感特别软。哇，这个真的好好吃啊！你们就和我一样，放点五花肉或者瘦肉，放点辣椒一起炒。拜拜。烤了3串烤面筋，我这个是用空气炸锅炸的。好吃，这鱼还是蛮大的。一份就1包，1包里面要15个。
你直接解冻了之后就可以烤个5分钟就可以了，3分钟5分钟都可以。给你送一包这个调味料，这里面是有6包调料，3包蘸料，然后3包这个油辣椒，还给你送一份签子，然后1个刷子，再给你配一个一次性手套。东西非常齐全，你回去用烤箱也好，还是用空气炸锅也好，或者你用油煎都可以。而且这个也很大个。油面鱼，今天吃点新鲜的，用油面做的。把西红柿切碎，然后放锅里面给它炒一下，一定要把西红柿炒烂。炒烂完了之后加水，加水完之后烧开之后，把这个油面直接到里面，油面鱼直接到里面煮，煮熟了之后，在出锅之前淋点这个鸡蛋液，再放一点点生抽就可以出锅了。就撒点香菜，可好吃了。一盒是里面有3包，我这个是用半包烧出来，就这么多。这个是没有防腐剂，没有添加剂，西贝大品牌。这个油面它里面的营养成分很高，是普通面粉的7倍左右，而且这个油面的话呢，是属于这种又健康又好吃，而且它又不长胖，所以老年人吃这个特别好，跟小孩子。真的好喝，推荐你们尝一尝。而且这个就是，哪怕你有糖尿病、高血压、高血脂都可以吃这个，这个对身体也好，健康美味的食物。外婆菜炒的这个蛋炒饭，配这个鱼皮卷。这个鱼皮收到货就冷冻保存，一包的话呢，就是里面有一袋鱼皮，有包这个调味料。吃之前的话，用冷水提前解冻，解冻完之后凉拌就可以了哈，不需要直接去煮，也不需要去热，不能热的哈，就直接凉拌，把这个辣椒油拌一拌就可以了。千万记得这个很好吃，但是一定不能热啊，凉拌的。
韭菜盒子，自己煎的这个韭菜盒子。这个韭菜盒子可以空气炸锅，然后可以电饼铛、平底锅煎都可以。一包就这样的，一包里面有6个。配料表里面的话呢，就是一些调味料跟这个食材，没有添加剂跟防腐剂的啊。拜拜。吃2块10者道的这个鸡排，我这个是用小火煎了一会儿，低脂肪高蛋白，肉也很嫩。可以煎，可以烤，可以油炸。一袋就这样了。